我去医院产检，撞见总裁老公陪小三。我默默告诉护士，那女的是小三，孩子不能留。护士点头走向小三，您夫人的人流手术已完成。老公当场吓瘫，而我抚着孕肚轻笑，这才刚开始呢。苏念站在妇产科走廊的自动贩卖机前，手指悬在温水按钮上，迟迟没有按下去。消毒水的味道混着某种甜腻的香薰，熏得他太阳穴突突直跳。手机屏幕亮着，是5分钟前周衍发来的消息，公司临时会议，晚点回家，你先休息。他盯着那行字看了很久，直到屏幕自动熄灭，黑色镜面映出他苍白的脸。怀孕7个月，他的脸浮肿得厉害，曾经金削的下巴如今线条模糊，眼下青黑一片，像被人用炭笔胡乱涂抹过。他已经记不清上一次周衍陪他产检是什么时候，也许是4个月那次。他坐在等待区接了一上午电话，最后不耐烦地说了句下次让张秘书陪你来。苏念最终还是按下了温水按钮，塑料杯哐当一声掉出来，热水汩汩注入，他握着微烫的杯壁往回走，却在转角处猛地顿住脚步。周衍，她的丈夫盛安集团总裁，此刻正坐在妇产科专家门诊外的长椅上，西装外套搭在膝头，白衬衫袖子挽到手肘，露出那块他去年送他的百达翡丽。他微微侧着头，正在听身旁的女人说话，嘴角挂着一种苏念很久没见过的温柔弧度。那女人很年轻，看起来不过20出头，穿着宽松的香奈儿连衣裙，腹部隆起一个明显的弧度。她捂着嘴笑，眼睛弯成月牙，另一只手搭在周衍胳膊上，指尖涂着鲜亮的豆沙色。苏念的指甲掐进掌心，温水杯壁太薄，热量迅速传导过来，烫得他掌心发红，他却浑然不觉。他看着周衍伸手替那女人整理鬓边碎发，动作轻柔的像在触碰什么易碎品，然后他低头，在他耳边说了句什么，女人笑得肩膀都在抖。护士站的小护士探出半个身子，周太太，到您了，可以进来做 B 超了。那女人应声站起来，周衍立刻跟着起身，一手护着她的腰，一手去拿放在旁边的包，是爱马仕的铂金包，今年最新款，苏念在杂志上见过，国内还没上市。苏念低头看了看自己脚上那双已经有些开胶的平底鞋，还有身上因为孕期浮肿而不得不穿的加大码孕妇裙，裙摆上甚至沾了一小块昨天煮粥时溅上的米字。他转身回到护士站，刚才喊人的小护士正在电脑前录入信息，屏幕上赫然显示着周衍的名字，配偶栏写着林薇。苏念认的那个名字，周衍的秘书，3个月前刚招进来的那个。护士小姐，苏念的声音很轻，轻到小护士抬起头时疑惑地眨了眨眼。请问您是？我是周衍的妻子，苏念说，她的手指轻轻抚过自己浑圆的腹部，刚才进去那个是第三者，她肚子里的孩子不能留。小护士瞪大了眼睛，嘴唇翕动了几下。苏念从包里抽出身份证和结婚证，她今天原本要来做常规产检，所有证件都带着。照片上她和周衍并肩而坐，他揽着她的肩，笑得意气风发。您说的是真的？你查一下系统就知道了，配偶那一栏本来应该是我的名字。苏念的声音依然很轻，轻到几乎要被走廊里的嘈杂吞没，但每个字都清晰的可怕。她3个月前入职，当月就怀上了。周衍把我的信息从系统里删了，换成了他的。小护士的手在发抖，他调出原始档案，对比着苏念的结婚证，脸色一点点白下去。现在，苏念说，目光穿过护士站的玻璃窗，落在 B 超室紧闭的门上，我要你进去告诉他，手术已经做完了。小护士张了张嘴，可是照我说的做。苏念从包里又抽出一张纸，是周衍亲笔签名的授权书，他上周要苏念去做羊水穿刺时签的，日期空白，只签了名字，拿着这个就说是我丈夫授权的人流手术，已经执行完毕。
小护士接过授权书时，手指冰凉。苏念看着他的眼睛，那双眼睛里映出自己此刻的模样，苍白的脸，浮肿的眼皮，嘴角却挂着一丝奇异的微笑。B超室的门开了，周衍扶着林薇走出来，林薇正低头整理衣摆，嘴里还在问医生，宝宝现在有多大了呀？能看出性别吗？小护士深吸一口气，走上前去。周先生，他的声音在走廊里格外清晰，您太太的手术已经做完了，很顺利，现在需要去休息室观察2小时。林薇抬起头，脸上还带着甜美的笑意，什么手术？我刚刚才做完 B 超。周衍的脸色在瞬间变得惨白，他僵在原地，目光越过小护士，越过林薇疑惑的脸，直直落在护士站旁那个穿着臃肿孕妇裙的女人身上。苏念慢慢走出来，一只手扶着腰，一只手还握着那杯已经温凉的水。他走到周衍面前3步远的地方站定，低头看了一眼自己的肚子，又抬眼看他。周衍，他开口，声音不大，却让整个走廊都安静下来，你秘书的孩子没了，真可惜。周衍的嘴唇在颤抖，他看着苏念，像看着一个从地狱里爬出来的鬼魂。林薇还在旁边茫然地问什么意思，但他已经听不见了。他的腿在发软，膝盖像是被抽掉了骨头，整个人不受控制地往下滑。苏念，他的声音嘶哑得厉害，你怎么？我怎么在这里？苏念轻笑，当然是来产检啊。老公，你不是在开会吗？周衍瘫坐在了地上，他昂贵的西裤磨蹭着医院的地砖，领带歪到一边，汗水顺着额角淌下来，整个人像是被抽去了所有支撑。林薇终于反应过来发生了什么，尖叫一声，捂着肚子往后退，撞翻了旁边的输液架。走廊里围满了人，有护士，有病人，有家属，所有人都在窃窃私语。苏念站在人群中央，像个被聚光灯笼罩的主角。他缓慢地郑重地抚过自己的肚子，那里面的小生命正轻轻踢着他的肋骨。这才刚开始呢，他低声说，然后抬起头，对上周衍惊骇欲绝的目光，嘴角的弧度又扩大了几分。周衍，我们的账，我会一笔一笔跟你算清楚。周衍被2个护士从地上架起来的时候，腿还是软的。林薇已经哭得花容失色，捂着肚子瘫在长椅上，嘴里翻来覆去只有一句话，我的孩子，我的孩子。苏念冷眼看着这一切，手里的温水杯终于凉透了。他把它放在护士站台面上，发出轻轻一声脆响，然后转身往电梯方向走。苏念，周衍在后面喊他，声音沙哑的像砂纸刮过铁皮，你给我站住。他没停，电梯门叮一声打开，他迈步进去，按下了1楼。在门合拢的最后一瞬，他看见周衍踉跄着朝这边跑过来，一只手撑着墙壁，脸上是他从未见过的慌乱。电梯下行，苏念靠在冰冷的金属壁上，终于闭上了眼睛。7年前，她嫁给周衍的时候，他还不是盛安集团的总裁。那时候，盛安只是一家面临资金链断裂的中型房地产公司。周衍的父亲周正国因为一场经济纠纷被带走调查，公司股价跌到谷底。苏念的父亲苏国栋是江州市最大的建材供应商，手里握着盛安所有在建项目的供应合同。周衍来找他的时候，下着大雨。他在他家楼下的咖啡厅坐了整整6个小时，最后推开门时，全身湿透，眼睛却亮得惊人。念念，他叫了他的小名，那是他们分手3年后，他第一次这么叫他，我需要你。苏念答应了。他父亲的条件很简单，苏家注资3000万，换取盛安30%的股份，以及周衍和苏念的婚姻。周衍几乎没有犹豫，第2天就带着苏念去民政局领了证。婚后第3年，周正国的案子翻盘，被认定无罪释放。盛安的股价一路飙升，周衍顺势接手公司，把苏家的股份通过各种手段稀释到了不足 5%。那一年，苏国栋查出肺癌晚期，3个月后就走了。
苏念还没来得及从丧父之痛里走出来，就发现周衍开始夜不归宿。他说是应酬，是加班，是公司扩张期的必然。苏念信了，他信了整整4年，直到3个月前，他在家里的书房发现了一份打印的股权激励方案，受益人是林薇，职位是总裁秘书，激励份额是盛安 8% 的干股。那天晚上，周衍回来的很晚，苏念把方案放在餐桌上，问他这是什么。周衍看了一眼，笑了，说那是公司为了留住高管的常规操作，林秘书是海外归来的金融人才，值得这个价。苏念看着他的眼睛，那双眼睛曾经在雨夜里亮得惊人，如今却像两潭死水，里面什么都没有了。从那天起，苏念开始收集证据。他用周衍的旧手机登录了他的云备份，密码还是他的生日。通讯录、短信、照片、定位记录，他一点一点地翻，像考古学家发掘一座被掩埋的古城。越往下挖，越触目惊心。林薇不是第一个，在苏念之前，周衍有过至少3个情妇，时间最短的3个月，最长的将近1年。但林薇是唯一一个怀孕的。3个月前，林薇入职当天，周衍就带她去做了体检，准确的说是孕检，那是他们认识的第2周。苏念查到了那家体检中心的记录，林薇的孕周和周衍出差的时间完全吻合。苏念当时的手在发抖，她抚着自己的肚子，那里面是她和周衍的孩子，7个月了。她去医院做羊水穿刺，周衍签了字就急匆匆离开。他一个人躺在手术台上，听着针尖刺入腹部的细微声响，忽然就冷静下来了。他问医生，这个孩子还能不能留住？医生说当然可以，穿刺结果一切正常。苏念笑了，她决定留下来，但她决定不要这个丈夫了。电梯到了1楼，苏念走出去，穿过大厅，推开旋转门。初秋的风扑面而来，带着桂花将开未开的甜香。他站在台阶上，深深吸了一口气，然后拿出手机拨了一个号码。张律师，他的声音恢复了平日的沉稳，我之前跟你提的那个方案可以启动了。电话那头，张律师沉默了2秒，苏小姐，你确定？这等于把整个盛安都掀了。确定。苏念抬头看了看天，灰蓝色的云层正在裂开一道缝隙，金色的光从里面漏下来，掀了它，我才能重新盖。他挂断电话，走下台阶，身后传来急促的脚步声，周衍追出来了。他跑得跌跌撞撞，领带彻底散了，衬衫下摆从西裤里挣出来，整个人狼狈的像刚从工地上爬出来。苏念，他一把抓住他的胳膊，力道大的几乎要把他拽倒。你到底做了什么？林薇肚子里的孩子。你紧张什么？苏念甩开他的手，我只是告诉他人流已经做了而已。至于做没做，你带他再去查一次不就知道了。周衍愣住，他脸上的表情从惊恐变成困惑，又从困惑变成某种接近希望的狂喜。你是说你是骗他的？我是骗你的。苏念歪了歪头，我骗你什么了？我骗你林薇的孩子已经没了。他慢条斯理地整理了一下被扯歪的衣领，你不如想想，如果那孩子真的还在，你该怎么办？周衍张了张嘴，没说出话来。回去陪你的小情人吧。苏念转身往停车场走。对了，别忘了把你从系统里改掉的婚姻状况改回来。虽然他回头冲他露出一个堪称甜美的笑容，可能很快就用不着了。苏念没有直接回家，他开车去了城西的一家私人咖啡馆，藏在老居民区深处，门帘小的几乎看不见。老板娘是个40多岁的女人，留着利落的短发，正在吧台后面擦杯子，看见苏念进来，挑了挑眉。稀客，大肚子还到处跑。郑姐，帮我约一下你那个朋友。苏念在靠窗的位置坐下，把包放在旁边，我今天要见他。郑姐放下杯子，这么急？急。苏念说，我丈夫今天在医院里把他小情人的产检单拿给我看了。郑姐沉默了2秒，
然后拿出手机发了条消息。10分钟后，一个戴着鸭舌帽的男人推门进来，径直走到苏念对面坐下。他摘下帽子，露出一张平平无奇的脸，扔进人堆里绝对找不出来的那种。苏小姐，男人的声音很低，你要的东西我查到了。说，林薇，今年24岁，海外金融硕士，父母都是普通工薪阶层。3个月前经猎头推荐入职盛安，直接向周衍汇报。入职前1周，他和周衍在杭州的4季酒店共度了2个晚上，用的是周衍的私人信用卡。苏念面无表情地听着。这不是关键，男人掏出一个 U 盘放在桌上，关键是他入职后第3周，盛安财务部有一笔2000万的款项异常转出，收款方是一家叫威安投资的咨询公司，法人代表是林薇的母亲。苏念的手指微微蜷缩了一下。这笔钱的名义是品牌咨询费，但盛安根本没有跟威安投资签过任何合同。男人继续道，更巧的是，钱转出后第5天，周衍以个人名义购买了一套位于滨江区的豪宅，全款2300万。豪宅写谁的名字？林薇。苏念靠近椅背，手掌附在肚子上。孩子又踢了他一下，力道比之前更大了些。他轻轻拍了拍，像是在安抚。还有吗？还有一件事。男人的表情微妙起来。周衍的父亲周正国上个月从瑞士赚了一笔钱回来，数额是500万欧元，收款方是林薇的境外账户。苏念猛地坐直了。周正国，他还在接受监管，怎么转的账？走的地下钱庄。我查了流水，钱是从一家瑞士的离岸公司转出来的，那家公司的实际控制人，男人顿了顿，是你父亲生前的一个合作伙伴，叫陈瑞。咖啡馆里安静的只剩下研磨咖啡豆的轰鸣。苏念盯着桌上那个 U 盘，脑子里飞快地转着。陈瑞，他记得这个人。父亲去世前最后2个月，这个人来家里看过3次，每次都和父亲在书房里谈很久。苏念有一次送茶进去，听见陈瑞说了句，苏哥你放心，你交代的事我都记着。父亲摆了摆手，让他出去。那时候他以为陈瑞只是父亲生意场上的朋友，现在看来，父亲那3个月里可能一直在为他铺路。U 盘里有什么？陈瑞的完整转账记录，周正国那笔钱的下落，还有盛安近3年所有异常关联交易的汇总。男人站起身，重新戴上帽子。苏小姐，你父亲生前委托我做的就是这些，他让我等到你觉得时候到了的那天再全部交给你。苏念的眼眶突然一热，他低下头，假装在看 U 盘上的标签，掩饰那一瞬间涌上来的潮意。谢谢你，程哥。他听见自己的声音有些发闷。不用谢我。程哥往外走了2步，又回过头来。苏小姐，你父亲还让我带一句话，念念，你不是棋子，你一直是下棋的人。门铃叮当一声响，程哥消失在午后的阳光里。苏念坐在原地，手背抵着眼睛，肩膀微微抖动。郑姐走过来，在他旁边坐下，什么也没说，只把一杯热牛奶推到他手边。过了很久，苏念抬起头，眼睛红红的，但已经没有泪了。他把 U 盘放进包里最里层的夹带，端起牛奶喝了一口。郑姐，他说，帮我找个靠谱的财经记者。什么方向的？能挖上市公司黑料的那种。苏念擦了擦嘴角的奶渍。盛安接下来会有一场大戏，我要确保有人把它从头到尾拍下来。苏念到家的时候，天已经黑了。他推开门，玄关的感应灯亮起来，照见一双乱扔的皮鞋，周衍的。客厅里没有开大灯，只有沙发旁的落地灯亮着昏黄的光。周衍坐在那里，面前摆着2个空了的威士忌杯。他听见动静，抬起头来，酒气隔着3米都能闻到，眼白里布满红血丝，嘴角有一道干涸的水渍。你回来了。他的声音沙哑的厉害。苏念换了拖鞋，慢慢走进客厅。他没有坐下，就站在茶几对面，
低头看着这个男人。7年前他站在他旁边宣誓的时候，他穿着定制的深灰色西装，胸前的口袋别着白色方巾，整个人像刚从杂志封面上走下来。而此刻他歪在沙发上，衬衫扣子解到第3颗，露出胸口淡红色的酒疹，狼狈的像被生活打碎了又重新拼起来的人。林薇呢？苏念问。在医院观察，周衍揉了揉太阳穴，他情绪不稳定，医生给打了镇定剂。沉默，落地灯的光在两人之间画出一道模糊的界限。苏念，周衍终于抬起头，看着他的眼睛，你今天为什么要那么做？哪么做？骗他孩子没了。他的声音里有一种压抑的怒气。他怀着孕，你知不知道这种惊吓会导致什么后果？苏念笑了，他笑得很轻，嘴角的弧度很浅，眼睛却一点笑意都没有。周衍，你是在跟我讲道理吗？你跟你的秘书搞在一起，让他怀上孩子，把他写进你家公司的股权激励方案里，用我父亲的钱给他买房子，然后你跟我讲惊吓会导致什么后果？周衍的脸色变了。苏念从包里掏出手机，点开一个文件夹，划了几下，然后转过去给他看。屏幕上是一张截图，盛安财务系统的转账记录，2000万，收款方微安投资。你什么时候？周衍的声音卡在喉咙里。你什么时候觉得我什么都不知道的？苏念收回手机。周衍，我嫁给你7年，前3年我以为我们是并肩作战的战友，后4年我慢慢发现，对你来说我从来都只是一个，他斟酌了一下用词，筹码。你父亲需要苏家的钱来渡过难关，所以你要娶我。你父亲翻案了，公司稳住了，苏家的钱被你蚕食干净，我父亲死了，然后你觉得可以把我踹开了，对吗？周衍没有说话，他的手指攥着威士忌杯，指节泛白。但你忘了一件事。苏念往前走了一步，手搭在沙发靠背上，居高临下的看着他。我姓苏，我父亲苏国栋在江州做了30年建材生意，他倒下之前给我留的东西比你以为的要多得多。他从包里抽出那个 U 盘，放在茶几上。这里有盛安近3年所有异常交易的汇总，包括你爸从瑞士转回来的那笔钱。还有，他笑了笑，你猜那笔2000万出去的第5天，你给林薇买房的时候为什么那么顺利？因为那套房子的前业主是我父亲的旧部下，他卖房之前留了一套完整的付款凭证和聊天记录。周衍猛地站了起来，他比苏念高出一个头，此刻俯视着他，呼吸粗重，嘴唇抖了又抖，半晌才挤出一句，你想怎样？离婚。苏念说的干脆利落，财产分割按法律走。盛安的股份我只要我应得的那一份，不多不少，30%。滨江那套房归我，你给林薇花的每一分钱我都要追回来。另外，他顿了一下，你父亲的那笔钱涉及跨境洗钱，我已经让人整理材料了，要不要报到上面去，看你接下来的表现。周衍死死盯着他，落地灯的光照在他脸上半明半暗，让他看起来像一幅没画完的肖像。你做不到，他说，你手里那些东西顶多是经济纠纷，告到法院去，拉拉扯扯打2年官司，你耗不起，你肚子里的孩子等不起。你说的对。苏念意外的没有反驳，反而点了点头，所以我没打算去法院。他转身往卧室走，走到房门口时回过头，周衍，明天早上9点，盛安董事会见。周衍愣住，你要来董事会？你连股东都不算。我不算吗？苏念歪了歪头，我父亲留给我的那5%的股份一直在我的名下，加上这7年我陆陆续续通过第三方代持收回来的。他笑了笑，25，加起来30，不多不少，刚好够发起一次不信任投票。他推开卧室门，在走进去之前最后说了一句，对了，忘了告诉你，你在系统里改婚姻状况的时候可能太着急了，你改的是盛安的人力资源系统，但民政局那个系统你改不了，我们法律上还是夫妻。
所以明天我依然是周太太，只不过……他关上门，声音隔着门板传出来，闷闷的，却一字一句都清晰，只不过是来跟你算账的那个周太太。第二天上午8点50分，盛安集团总部38楼的会议厅里，气氛已经崩到了临界点。周衍坐在长桌主位，面前摆着一杯凉透的黑咖啡。他昨晚几乎没睡，眼底乌青一片，下巴上冒出了青灰色的胡茬。昨天晚上苏念关上门之后，他一个人在客厅坐到凌晨4点，先后打了10几个电话，给财务总监，给法务，给父亲周正国。周正国在电话里沉默了很久，最后只说了一句：你当初就不该动苏家的钱。董事们陆陆续续到了。盛安一共有7名董事，除了周衍自己，还有3个是周正国时代的老臣，2个是外部投资人代表，最后一个是苏念的父亲苏国栋生前指定的代理人，一个叫沈百年的60岁老先生。这位沈百年几乎从不发言，每次董事会都像个摆件一样坐在角落里，所有人都以为他不过是苏家留下的一个象征性存在。9点整，会议厅的门被推开了，苏念走了进来。他穿着黑色的职业套装，7个月前定制的，如今拉链只能拉到一半，外面罩了件宽松的西装外套。他梳了利落的马尾，脸上化了淡妆，浮肿被巧妙地遮去了一些，一只手扶着腰，另一只手夹着一个文件袋。整个会议室安静了一瞬。苏念，一个老董事皱眉，你怎么来了？这里是董事会。我是股东。苏念走到长桌侧面的空位坐下，把文件袋放在桌上，正式介绍一下，我叫苏念，苏国栋的女儿，持有盛安30%的股权。我今天来是要发起一项动议。他从文件袋里抽出几张纸，递给坐在旁边的董事。我提议撤销周衍先生的总裁职务，由董事会另行选举新任 CEO。会议室炸了锅，3个老董事面面相觑，投资人代表皱着眉头翻看文件，沈百年老先生不动声色，只有嘴角微微动了一下。周衍攥紧了椅子的扶手，他的指节咯咯作响，太阳穴上的血管突突跳动。苏念，他的声音努力维持着平稳，你手里的股份有多少，你自己清楚。你父亲那5%加上你这些年收的散股，最多10%几，哪来的30%？苏念笑了一下，看了一眼沈百年。沈百年老先生缓缓站起身来，他从随身带的公文包里取出一个牛皮纸信封，拆开，拿出一份经过公证的股权转让协议。各位，沈百年的声音不疾不徐，苏国栋先生生前于5年前与我签订了一份代持协议，他将其名下盛安集团25%的股份委托我代为持有，并约定在他去世后，若其女苏念提出主张，我需将全部代持股份转至苏念名下。这份协议在公证处备案了，具有完全法律效力。会议室里落针可闻，周衍的脸从白变红，又从红变青。他猛地站起来，双手撑着桌面，椅子往后滑出一截，发出刺耳的摩擦声。代持协议5年，他的目光死死盯着沈百年。苏国栋5年前就知道自己要死，家父是5年前查出肺部有阴影的。苏念平静地说，他那时候就知道盛安迟早会落在你手里，而你不会善待他的女儿，所以他留了这张牌。他把那份公证协议的复印件推到桌子中央，让你看看什么叫真正的棋盘。周衍喘着粗气，额头上的汗一滴滴往下落。会议室里的其他董事面面相觑，投资人代表已经开始翻手机查法律条款了。即便你有30%，周衍咬着牙说，董事会罢免总裁需要2/3以上多数通过，你一个人说了不算。我知道，苏念点头，所以今天的会议还有第2项议程。他又从文件袋里抽出一沓材料，这次分发给所有人的是一份非常详细的财务报告，盛安集团近3年所有关联交易、资金异常流向以及跨境转账记录的汇总。
这是我委托第三方审计机构做的独立调查。苏念说，声音不大，但在安静的几乎能听到呼吸声的会议室里，每一个字都掷地有声。过去3年里，盛安集团先后有7笔，总额超过1亿2千万的资金，以咨询服务费、项目预付款等名义转入与周衍及其家族成员有关联的公司，其中有4笔的收款方、直系受益人都是周衍的父亲周正国。他顿了顿，看向周衍，还有1笔2千万转给了你秘书林薇的母亲开的咨询公司，那笔钱的去向是滨江一套全款豪宅。你在污蔑？周衍的声音尖锐起来。污蔑？苏念从材料里抽出一张彩色打印的截图，上面清晰地显示着盛安财务系统的审批流程，每一笔都有周衍的电子签章，你的签名，财务总监的复核，都是电子留痕的。你说我污蔑，要不要当场请财务部的人来对质？投资人代表先坐不住了。那个戴金丝眼镜的中年男人摘下眼镜擦了擦，又重新戴上，看向周衍的目光已经有了明显的变化。周总，这些材料假的。周衍一拳砸在桌上，咖啡杯跳起来，黑色液体泼了一桌。苏念，你疯了？你为了跟我离婚，不惜把公司搞垮。苏念看着他暴怒的样子，忽然觉得很疲惫。7年前雨夜里那双亮得惊人的眼睛，现在只剩下充血的眼白和失控的痉挛。这个人变了，或者说他从来就是这样，只是他当年太年轻，把野心看成了真心。周衍，他说，声音低了下去，但足够让所有人都听见，我从来没想过要搞垮盛安，这是我父亲半辈子的心血，也是我嫁给你之后陪你一起守了7年的东西。我只是不打算让你继续把它当成提款机了。他站起来，把手里的最后一份材料放在桌上。这是我对盛安未来3年的战略规划。如果我当选新任总裁，我会推动公司剥离不良资产，聚焦主营业务。同时，他看了一眼周衍，对过去的财务问题进行全面清理。该追的回款追回，该处理的关联方处理掉，该移交司法程序的。他停顿了1秒，绝不姑息。他转脸看向沈百年，老先生摘下老花镜，不紧不慢地擦着镜片，然后抬了抬手。我复议，沈百年说。投资人代表犹豫了几秒，也举了手，复议。剩下3个老董事面面相觑，其中一个年长的咳嗽了2声，低声说，周总，这事儿太大了，我们得再看看材料。你们看清楚，周衍的声音已经近乎嘶吼，他是来夺权的。她一个女人，大着肚子，连公司业务都没碰过。谁说我没碰过？苏念打断他，从包里抽出一张名片放在桌上。盛安在城南那个烂尾了2年多的盛景花园项目，去年8月，是谁悄悄找了施工队进场复工？是谁谈妥了建材供应商，压低了采购成本？是谁把那个项目从净资产负 1.4 亿变成了现在的预估盈利3700万？会议室又安静了。那个提问的老董事张了张嘴，那个项目是苏小姐你？是我。苏念说，你们不知道吧？因为周衍也不知道，他忙着陪秘书做产检，根本没空管公司业务。城南那个项目是周正国当年搞出的烂摊子，银行在催债，业主在维权，施工方在起诉，没有人愿意接手。是我用我父亲的人脉和关系，一点一点把这个烂泥扶上墙的。他看着周衍，发现他脸上的血色已经完全褪尽了。周衍，你每次跟我说去杭州出差，其实都是去找林薇。你每次跟我说公司太忙不能回家，其实都是我在公司里替你擦屁股。他笑了笑，笑容里有一种近乎悲凉的东西。你躺在林薇旁边睡觉的时候，我在城南的工地上和工人一起吃盒饭。你带他去法国买包的时候，我在跟银行谈贷款展期。你觉得我什么都不知道？我只是在等。他把手按在肚子上，缓缓吐出一口气。等一个最好的时机。董事会在一片混乱中休会了。
周衍被他的法务团队簇拥着离开了会议室，临走时回头看了苏念一眼，那眼神里混杂着愤怒、震惊，甚至还有一丝苏念读不懂的东西，也许是恐惧，也许是后悔，也许是别的什么。苏念没有回看，他坐在原位，慢慢喝完了一杯温水，然后和沈百年一起走出了盛安的大楼。初秋的阳光照在身上，暖融融的。苏念站在台阶上眯了眯眼。苏小姐，沈百年走在他旁边，声音里带着笑意，你父亲若看到今天这一幕，大约会很高兴。苏念的眼眶又有些发酸，他揉了揉眼睛，假装是阳光太刺眼。沈叔叔，今天多谢你。谢什么？老先生摆了摆手，我替老苏守了5年，等的就是这一天。他看了他一眼，欲言又止，最后还是说了，不过有一点你要有准备，周正国那边不会善罢甘休。那500万欧元的事，你打算怎么处理？苏念沉默了几秒，我不想把事情闹到不可收拾的地步。那张牌留在手里是威慑，打出去就是2败俱伤。盛安经不起跨境洗钱的丑闻，我也不想让他毁在我手里。那周衍呢？离婚，苏念说，他净身出户，我给他留一条活路。滨江那套房子我要追回来，他在公司的职务必须卸任，股权剥离后我只给他留一小部分干股作为生计。至于林薇，他顿了顿，他自己做了什么选择，自己承担后果。沈百年点了点头，你心里有数就行。两人在楼下分开，苏念上了自己的车，还没发动引擎，手机就响了。屏幕上显示的是一个陌生号码，他犹豫了一下，接了起来。苏小姐，电话那头是个年轻女人的声音，带着哭腔，我是林薇，求求你放过我。苏念没有说话。孩子还在的，我昨晚做了 B 超，孩子好好的。林薇的声音断断续续，你骗了周衍，你让护士骗我们。所以呢？苏念的声音很平。求你，你别动我的孩子，我可以离开盛安，我离开周衍，我可以什么都不要。苏念闭上眼睛，车窗外的阳光透过玻璃照在他的眼皮上，一片暖红。他想起7个月前，他一个人躺在羊水穿刺的手术台上，针尖穿过腹壁的那一瞬间，他问医生，孩子还能不能留？医生说当然能。那时候他躺在那里，头顶是无影灯刺目的白，身下是冰凉的床单，他忽然明白了什么叫母亲。林薇，他开口，声音比刚才柔和了些，我没有动你的孩子。昨天我让护士说的那些话，只是为了让周衍崩溃。你的孩子好好的，你昨天不是做了 B 超吗？电话那头安静了几秒。可是周衍今天早上走了，他接了电话之后脸色特别难看，然后他走了，他什么都没跟我说。苏念想起今天早上的董事会，嘴角微微一扯，他今天有事。苏小姐，林薇的声音抖得厉害，我不知道他是结了婚的，他跟我在一起的时候说他早就离婚了，他给我看的离婚证。假的，苏念说，他为了骗你入职盛安，造了一张假证。你入职的时候，他应该让你填过一张婚姻状况登记表，你填的未婚，但是他顿了一下，周衍在人力资源系统里把配偶栏改成了你的名字，用的是你那张表上的信息。这意味着什么，你明白吗？林薇沉默了一会儿，然后发出一声极低的近乎崩溃的呜咽，他从来没说过。林薇，我只问你一件事。苏念的语气忽然严肃起来，滨江那套房子是你主动跟他要的，还是他主动给你的？是他。他说那是给孩子的礼物。他说他在准备跟我结婚，那套房子是我们以后的家。苏念长长的叹了口气，他知道林薇说的是真的。一个20出头的年轻女孩遇到一个开着豪车、出手阔绰说要娶她的中年男人，一头扎进去不是她的错。但苏念也知道，这世上有些事错了就是错了，原谅是一回事，代价是另一回事。你肚子里的孩子，你想留就留着。苏念说，
但周衍能不能当这个父亲，我不保证。他要面临的官司和债务可能比你现在想象的多得多。他挂了电话，把手机丢到副驾驶座上，呆坐了片刻，双手捂住了脸。过了好一会儿，他发动车子驶出停车场，刚拐上主路，手机又响了，这次是张律师。苏小姐，你今天在董事会的表现我都听说了，但有个新的情况，刚才盛安的法务总监给我打了个电话，说周衍可能要在今天下午紧急召开第2次董事会，他手里似乎还有一些底牌。什么底牌？不清楚，但法务总监暗示说跟林薇肚子里的孩子有关系。苏念的手指在方向盘上收紧。孩子？周衍想拿那个孩子干什么？他早上离开医院的时候什么都没跟林薇说，下午就翻出这张牌来，什么样的牌需要拿一个没出生的孩子来做文章？他忽然想起一件事，3个月前林薇入职的时候，周衍带他做的那次体检是在哪家机构做的？他拨通了程哥的号码。程哥，帮我查一件事。3个月前林薇入职盛安之前1周，周衍带他去的体检中心是正规机构还是私人诊所？体检报告有没有存底？电话那边安静了大约10几秒，然后是键盘敲击声。查到了，程哥的声音有些异样，那是一家私人诊所，名义上是做高端体检的，实际上他压低声音，苏小姐，那家诊所和盛安当年的起家史有关。周正国当年开发城南盛景花园的时候，曾经用那家诊所给一批工程监理做过虚假体检，以此骗过质监部门的验收。苏念的脑子飞速转着，周正国、城南烂尾楼、虚假体检、林薇入职、3个月前的孕检，这条链条上缺了一个关键的环。那家诊所的老板和周正国是什么关系？诊所的法人是个挂名的，实际控制人，程哥停顿了一下，是周衍的母亲，也就是你婆婆刘秀兰。苏念猛地踩了一脚刹车，后面的车按了长长的喇叭，他从后视镜里看见一个中年男人愤怒地挥着手，但他已经顾不上了。周衍的母亲，那个苏念喊了7年妈的女人，逢年过节给他包饺子、织毛衣，问他冷不冷饿不饿的女人，竟然是那家为周正国做过伪证的诊所的实际控制人。所以周衍带林薇去那家诊所做孕检，根本不是为了什么高端服务，他是为了让那份孕检报告掌握在自己人手里。那报告上究竟写了什么？程哥，想办法弄到那份孕检报告的原件，恐怕有点难度。那家诊所上周刚被刘秀兰注销了，档案可能已经销毁。查？苏念的声音冷下来，花多少钱都查。我要知道那份报告上除了孕周数据还有什么。挂断电话后，苏念把车停在路边，双手搭在方向盘上，额头抵着手背。他的心口跳得很快，孩子感应到了他的情绪，在肚子里不安分地翻了个身。他忽然想起来，3个月前周衍让他去做羊水穿刺的那天，也是这么一个秋高气爽的日子。他签完字就走了，走得很急，像有什么在催他。现在想来，那天林薇应该刚刚拿到孕检报告，所以周衍才那么急着让他去做穿刺。他想拿2份报告干什么？苏念慢慢抬起头，看着挡风玻璃外面川流不息的车流，阳光把整个城市照得金灿灿的，路边桂花已经开了，小小的黄色花朵藏在绿叶间，香气被风吹进半开的车窗里。他忽然笑了。周衍啊周衍，他低声说，你这场戏埋得可真够深的。苏念没有回家，他给郑姐打了个电话，说晚上要借宿1晚。郑姐二话没说，让他直接去咖啡馆后面的小院。下午3点，苏念躺在郑姐家客房的床上，闭着眼睛假寐。孩子在他肚子里安静下来，大概也累了。他脑子里翻来覆去的想着各种可能性，那份孕检报告上除了正常的孕周数据，还可能会有什么？
周衍的母亲亲自控制的诊所，给林薇做孕检，如果报告本身完全正常，那有什么必要非要用自家人的诊所？除非报告不正常。苏念睁开眼睛，盯着天花板上的裂纹。3个月前，林薇入职圣安，入职前1周，周衍带她去做了孕检。同一天，周衍要苏念去做羊水穿刺，2份报告的时间点重合，这绝不是什么巧合。羊水穿刺可以做什么？可以检测胎儿的染色体，可以确定亲子关系。苏念的心跳忽然加速。亲子关系，如果林薇肚子里的孩子不是周衍的，那他会怎么做？他需要一份来自自家诊所的孕检报告来锁定孕周，同时需要一份苏念的羊水穿刺结果来做对照。不对，对照什么？除非他想偷梁换柱。苏念猛地坐起来，一个荒谬但逻辑完全通顺的可能性在他脑海里成型了。周衍带林薇去自家诊所做孕检，拿到了精准的孕周数据，然后他让苏念去做羊水穿刺，获取了胎儿的基因样本。如果林薇的孩子不是他的，他是否打算把苏念孩子的基因信息替换掉？或者更极端，伪造一份亲子鉴定，把苏念腹中的孩子说成是别人的？但那有什么用？孩子生下来，只要周衍不提亲子鉴定，没有人会怀疑什么。除非他需要一个名义，一个和苏念离婚，转而取林薇的合法名义。如果他能证明苏念的孩子不是他的，婚姻无效，他就可以名正言顺的扫地出门，连财产分割都省了。而林薇如果怀的是他的孩子，他就可以立即转娶新人，苏念作为出轨方将一无所有。但林薇的孩子如果不是他的呢？那一切就都崩了。2份孕检报告，2份基因数据，他手里握着一场豪赌的所有筹码，只要操作得当，他可以让苏念背上婚内出轨的黑锅，同时让林薇带着周家血脉进门。诊所是他母亲的，报告想怎么改就怎么改。苏念的指甲掐进掌心，他明白了。3个月前周衍让他去做羊水穿刺，拿到的基因样本完全可以被用在林薇的亲子鉴定报告上。只要把林薇孩子的基因数据改成苏念孩子的，一份亲子关系确认就做出来了。至于苏念，只要他的羊水穿刺结果被篡改，变成与周衍无血缘关系，他就连说话的资格都没有了。好一局棋。从3个月前，甚至更早，从周衍认识林薇那天起，他就在布这个局。他要的是全身而退，要苏念净身出户，要所有财产和公司都留在自己手里，同时还要一个新妻子和一个合法的继承人。苏念深吸一口气，他拿起手机拨了张律师的号码。张律师，如果一份孕检报告被篡改过，在法律上有什么追诉途径？要看篡改到什么程度。如果是私刻公章、伪造签名，那就涉及刑事犯罪了。如果是利用内部关系篡改数据，那是民事欺诈，两者性质不同。如果篡改方是报告出具机构的实际控制人呢？电话那头沉默了片刻，那问题就大了。如果出具机构和篡改方是同一人，那就等于从源头上造假。这种情况一旦查实，刑事责任跑不掉。好，苏念说，帮我准备一份材料，我需要申请法院对一家已注销的诊所进行档案调取。理由，怀疑其涉及伪造医疗文书。哪家诊所？博爱高端体检中心。法人是刘秀兰。张律师倒吸了一口冷气，你婆婆？前婆婆，苏念纠正道，很快就不是了。挂了电话，苏念起身走到窗边。院子里种着一棵老桂花树，满树金黄，香气浓郁的几乎有实体。他推开窗子，深深吸了一口。周衍，你算准了所有东西，算准了我父亲死后苏家示威，算准了我在家里忍气吞声，算准了我不敢跟你翻脸。你甚至算准了我做羊水穿刺那天会独自一人躺在手术台上，没有人会记得那份报告的去向。
但你算漏了一件事，我不是7年前那个站在雨夜里等你说我需要你的小姑娘了。你把我的忍让当成软弱，把我的沉默当成无知，把我守了7年的家当成了你随时可以丢弃的旧衣裳。但你忘了我姓苏。苏念关上窗子，回到床边坐下。他翻开手机备忘录，一条一条的列下来。调取博爱诊所原始档案，需法院支持。锁定林薇入职前后的体检记录。查明周衍是否已对杨水川次报告动手脚。向盛安董事会全体成员发送补充材料。联系城南项目的业主代表，他们可以作为周正国当年虚假验收的证人。准备一份公开声明，在合适的时机向媒体发布。他写到最后一条时，手指顿了顿。媒体。他想起了郑姐推荐的那个财经记者，一个叫许燕的年轻人，据说专门盯上市公司，挖出过不少大料。苏念还没有联系他，因为他在等一个最合适的时机。现在那个时机快到了。他拨通了郑姐给的号码，电话响了5声才接起来，对面是一个年轻男人的声音，带着刚睡醒的沙哑。谁啊？许记者吗？我是苏念，他报了名字，我想跟你聊聊盛安集团的事情。有料。对面安静了2秒，然后声音一下子精神了。苏念，苏国栋的女儿，周衍的太太，前太太。哇，许燕吸了一口气，你在哪？我现在就过来。许燕来得很快，不到40分钟，她已经坐在正解咖啡馆的卡座里，面前摆着一杯美式，笔尖悬在笔记本上方，眼睛亮得像捕食的鹰。苏念坐在他对面，把一份脱敏后的材料推了过去。这是盛安近3年的关联交易汇总，涉及金额超过1亿2千万，收款方大多跟周正国、刘秀兰有关联。苏念说，你可以在不暴露信息源的前提下，先做一篇温和的报道，不提具体人名，只讲某上市房企疑似存在大规模利益输送，目的是让监管层注意到。许燕翻着材料，眉头越皱越紧，这些数据你从哪拿到的？有审计机构的朋友帮忙梳理的，来源合法，都是公开财报和工商信息交叉比对的结果。苏念没说成哥的事，你只要负责写，剩下的我会处理。许燕合上笔记本，看着他，苏小姐，你让我写这个，等于在给盛安埋雷。你想过后果吗？一旦这篇稿子发了，股价会跌，业主会闹，银行会抽贷，你接手的可能是一堆烂摊子。我知道，苏念平静地说，所以我打算在稿子发出之前，先完成对盛安的实际控制权交接。等我坐稳了，再发这篇。到时候责任在我，处理也在我。我自己的公司，我自己扛。许燕看了他很久，然后笑了，有意思。我从业5年，头一回见到拿自家公司开刀的人。正因为是自家的，才要开刀。苏念说，烂肉不弯，好肉长不出来。他把咖啡喝完，起身要走。许燕叫住他，等等，苏小姐，你刚才说先完成控制权交接，你打算怎么接？周衍手里还是第1大股东吧？很快就不是了。苏念回头笑了笑，明天下午还有一次董事会，你等着看新闻就行。苏念离开咖啡馆时，天已经擦黑了。他没有开车，沿着街慢慢走了一段，桂花香从4面8方涌过来，甜丝丝的裹着他。肚子里的孩子踢得比之前更有力了，他伸手轻轻拍了拍，低声说，宝宝别急，妈妈在给你攒家底呢。走了10来分钟，手机响了，是程哥。苏小姐，查到了。程哥的声音里有一种压不住的兴奋。博爱诊所虽然注销了，但他们的服务器数据没有完全清除。我找了个技术朋友，从回收站里恢复了部分档案。你猜怎么着？说，林薇的那份运检报告，原始版本和最终版本有2个地方不一样。原始版里运周标注的是9周，最终版改成了7周。苏念的脚步顿住了。7周和9周
相差2周。这2周的差别意味着什么？意味着受孕时间往前推了2周。如果原始报告是9周，那林薇受孕的时间应该在她入职前1个月，也就是说，她在入职前就已经认识周衍了，而且那时候就怀上了。但最终版改成了7周，正好对上她入职后的合理受孕时间。周衍在掩盖什么？掩盖他早在那之前就认识林薇的事实。不对。苏念继续往前走，脚步越来越快。7周和9周的差别，还有一个可能性，如果林薇在9周之前就已经和周衍在一起了，那他入职圣安的目的就不仅仅是找一份工作，他是带球入职的。周衍利用自家诊所篡改报告，把他包装成一个入职后才怀孕的新员工。这样一来，在法律上，林薇和周衍的私人关系可以完全避开利用职务之便的嫌疑。他入职前的那个月发生了什么，谁也不知道。成哥，原始报告的日期是什么时候？比最终版早了2周。那2周里，周衍的行踪能查到吗？查了。那2周周衍在杭州，名义上是出差。但成哥顿了一下，杭州那边有个叫陈瑞的人，那2周里跟周衍见过面。苏念猛地停下了脚步。陈瑞，他父亲生前的合作伙伴，那个把钱从瑞士转到林薇境外账户的人。周衍和林薇在杭州见面的那2周里，陈瑞也在。这中间有什么关联？成哥，帮我查一下陈瑞和林薇的关系。查过了，陈瑞和周正国是20年的老交情了。至于林薇，他本科毕业那年，在一家房地产公司实习过半年。那家公司的法人代表是陈瑞的外甥。苏念觉得后颈有些发凉，这条线比他想象的要深得多。周正国、陈瑞、刘秀兰、林薇这些人之间盘根错节的关系，像一张巨大的蜘蛛网，而周衍只是网中央的那只蜘蛛。不，周衍甚至可能只是其中的一条丝线。真正的猎手或许是周正国。苏念站在路灯下，看着自己的影子被拉得很长。孩子安静下来了，大概是睡着了。他闭了闭眼睛，把所有的信息在脑子里重新排了一遍。周正国5年前翻案回来，表面上是被无罪释放，但实际上那桩案子的底细谁都不清楚。苏国栋当年为什么愿意注资圣安？仅仅是因为女儿喜欢周衍吗？还是有别的考量？苏国栋去世前那3个月里，陈瑞来了3次，他每次来都和父亲在书房谈很久。父亲到底在谋划什么？他为什么要找陈瑞？为什么要让沈百年代持股份？为什么要等5年？苏念忽然意识到一件事，他知道的可能只是冰山一角。父亲留给他的不只是一份股权代持协议，可能还有别的什么东西。那些东西藏在哪里？他拨了沈百年的电话。沈叔叔，我问您一件事，您要如实告诉我。苏念的声音很轻，我父亲去世前，除了股权代持协议，还给您留了什么？电话那头沉默了很久，久到苏念以为信号断了。念念，沈百年的声音有些哑，你来我家一趟。有些话电话里说不清。沈百年住在城东一栋老式居民楼里，6楼，没有电梯。苏念挺着7个月的肚子爬上去，到门口时已经喘得说不出话了。沈百年开了门，老太太递了杯温水过来，搀着他坐到沙发上。客厅不大，但收拾得很整洁。窗台上摆着一盆文竹，旁边的书架上全是经济类的旧书。沈百年坐到他对面的藤椅上，沉默了一会儿，从书架最上层取下来一个铁皮饼干盒。盒子很旧了，商标都磨掉了，盖子边缘生了锈。沈百年打开它，从里面拿出一个牛皮纸信封，封口用火漆封着，火漆上印着一个苏字。这是你父亲去世前1个月给我的。沈百年的声音很轻，他说，如果有一天你来找我拿股权代持协议，就把这个一起给你。
但如果那一天你只是为了分钱走人，那这个东西就永远封着。苏念接过信封，手指有些发抖。他撕开火漆，抽出里面一沓泛黄的纸，是几份复印件，前面几页是苏国栋生前和几个人的通信记录，最后几页是一份手写的备忘录。他翻开备忘录，是父亲的字迹，潦草但清晰。念念，你看到这封信的时候，爸爸已经不在了。有些事当年没来得及跟你说，现在写在这里，你慢慢看。周正国当年被抓，不是因为我举报的，是他自己挪用公款被查了，我只是顺势撤资自保。但他一直以为是我卖的，所以后来他翻案出来，第一个要整的就是我们苏家。我查出肺癌之后，就知道时间不多了。我找陈瑞帮忙，让他盯着周正国那边的动静。陈瑞过去跟我做过生意，欠我一个人情，他答应帮我看住周正国的钱袋子。周衍那孩子，我看着长大的，他跟他爸不一样，但骨子里有周正国的影子。我不确定他对你是不是真心的，所以我把股份交给沈百年代持，给你留一条后路。如果你发现他变了，你就拿回股份，自己掌舵。还有一件事，我一直没跟任何人说过，周正国当年挪用公款的数额，远不止法院判的那个数。他通过10几家离岸公司往外转的钱，加起来至少有1个亿。这些钱有一部分转去了瑞士，有一部分存在了香港。陈瑞手里有其中3笔的转账记录。念念，爸爸对不起你。我当年为了生意上的考量，把你推进了周家，但爸爸也尽力给你留了全身而退的资本。拿着这些材料，要么好好过日子，要么掀桌子走人，你自己选。苏念的眼泪滴在了泛黄的纸上，他慌忙拿袖子去擦，墨迹晕开了一小片，字迹模糊了。他咬着嘴唇，把信纸按在胸口，闷闷地哭了很久。沈百年和老太太都没说话，只静静陪着他。窗外的夜风吹进来，文竹的细叶轻轻摇曳。好一会儿，苏念才止住泪。他把信纸小心收好，重新装回信封里，然后抬头看着沈百年。沈叔叔，我爸说的那3笔转账记录，陈瑞手里还有吗？有。沈百年说，陈瑞当年答应你父亲的事代为保管，不是代为销毁。那3笔记录都在他手上。但你要想清楚，这东西一旦用了，涉案就彻底完了。周正国涉案金额上亿，一旦查实，整个公司都要被查封清算。苏念沉默了片刻，那如果我不用呢？留着当威慑？也可以。沈百年点头，但威慑只能保一时。周正国那人不死心，他翻案出来以后，一直在找机会报复苏家。周衍不过是他手里的棋子。苏念想到今天在董事会上周衍崩溃的样子，想到他昨晚枯坐在客厅里喝威士忌的模样，忽然觉得这个男人有些可悲。他以为自己精明，以为自己掌控了一切，实际上从始至终，他只是他父亲棋盘上的一枚卒。沈叔叔，林薇的事你知道多少？沈百年摇头，只知道是周衍找的女人。但你父亲留下的这些材料里，有一页提到过，周正国想要一个跟苏家没有血缘关系的孙辈，因为他担心将来公司股权会通过孩子回流到苏家手里。苏念猛地想起了什么，所以周衍非要换掉我的婚姻状况，非要让林薇怀上孩子，这是周正国的意思。大概率是。沈百年叹了口气，念念，你以为你丈夫在外面拈花惹草是因为他不爱你了？也许从一开始他就没打算跟你生儿育女，他跟你结婚是为了苏家的钱，你怀孕是个意外，所以他爸爸急了，赶紧找别的女人怀一个周家自己的种。苏念的手按在肚子上，指节泛白，孩子在睡梦里轻轻踢了一下，像在回应他的情绪波动。好，他站起来，把信封收进包里。沈叔叔，我明天下午开第2次董事会，有些事我要当面向周衍问清楚。第2天下午2点，盛安集团38楼会议厅，第2次董事会准时召开。
这一次人来得更齐，除了上次的7位董事、法务总监、财务总监，甚至公关部经理都列席了。周衍坐在主位，脸色比昨天好了不少，刮了胡子，换了新衬衫，领带系得端正，乍一看又恢复了往日的总裁风度。但仔细看他的眼睛，底下那层青黑还在，嘴角偶尔抽动一下，说明他绷得很紧。苏念坐在老位置上，依然是那套黑色套装，依然挺着肚子，但今天他没有带文件袋，他只带了一个手机和一本翻旧了的记事本。各位，周衍清了清嗓子，率先开口，昨天的会议因为材料不充分，暂时休会。今天我想先澄清几件事。等一下，苏念打断他，在你说之前，我想先问一个问题。周衍看向他，眼神警惕，什么问题？你3个月前让我去做的羊水穿刺，那份报告现在在哪？会议室里安静了一瞬，周衍的表情有极短暂的凝固，然后他恢复了镇定，在医院存档。你问这个干什么？那我能看看那份报告吗？报告是给你个人的，你自己应该有备份吧？我没有，苏念说，那天你签完字就走了，报告寄到了你公司，你一直没有拿回家给我看过。周衍的喉结动了动，我可能放在办公室了，回头找给你。不用回头，苏念从口袋里掏出一张打印好的文件，推到桌子中央，这是我从市医院调取的电子存档，上面显示我当天的羊水穿刺样本记录完整，但后续的基因检测报告被人为取消了。会议室响起一阵低低的议论声，周衍的脸白了。我想请问周总，苏念看着他，目光平静的近乎冷酷，你让我做羊水穿刺，签了字就走了，然后你让医院取消了检测报告，你为什么要取消？周衍深吸一口气，攥紧了扶手。他转头看向旁边的法务总监，后者微微摇头，示意他不要多说。检测报告取消是我的决定，周衍说，我觉得没必要做，所以让医院取消了，就这么简单。那为什么取消的时间点恰好是你秘书林薇在博爱体检中心拿到孕检报告的同一周？会议室彻底安静了，所有目光都集中在周衍身上，他的额头开始冒汗，手指在桌面上不安地敲击。苏念，他的声音低下去，带着威胁的意味，有些事不要做得太绝，你非要闹到大家都难看的地步吗？我已经难看了7年了，苏念说，今天要难看，也是大家一起难看。他站起来，手里拿着那份从程哥那里获得的博爱诊所原始孕检报告，打印件，但上面原始的日期和孕周数据清晰可见。我手里有一份博爱体检中心的原始数据恢复文件，显示林薇在入职圣安之前1周所做的孕检，孕周是9周，但在最终出具给圣安人力资源部的版本里，孕周改成了7周。他把打印件翻过来，指着对比栏，谁改的？为什么改？改掉这2周是为了掩盖什么？周衍猛地站起来，够了，你从哪里弄来这些东西？非法获取数据是违法的。那伪造医疗文书呢？苏念反问。你母亲刘秀兰控制的诊所为周正国做过虚假体检，为你做过伪造孕检，你猜这些事查下去，违法的是谁？周衍的嘴唇在发抖，他环顾四周，董事们看他的眼神已经从疑惑变成了警惕。投资人代表摘下了眼镜，正用一种审视的目光打量着他。公关部经理已经开始在笔记本上飞快地记录什么。苏念，周衍的声音忽然低了下去，带着一种近乎哀求的意味，我们能不能单独谈谈？谈什么？苏念歪了歪头。谈孩子。周衍的目光落在他的肚子上，我们的孩子。会议室里的人都露出尴尬的表情。法务总监轻咳了一声，提议休会10分钟。苏念点头同意，然后跟着周衍走出了会议厅，进了旁边一间小休息室。关上门，周衍猛地抓住他的手腕，你到底想怎么样？你非要把我逼到绝路上？苏念甩开他的手，
你问我想怎么样？周衍，你3个月前取消我的羊水穿刺报告是为了什么？你回答我。周衍看着他，眼底的慌乱渐渐褪去，取而代之的是一种疲惫的坦诚。他松开手，后退半步，靠在了墙上。我父亲的意思，他说，声音很低，他希望如果林薇怀的是儿子，就把我的基因信息替换到他的报告上，然后跟你离婚，说你出轨，这样你净身出户，公司、股份，你父亲的东西全都留在周家。苏念虽然早有猜测，但听他亲口说出来，胸口还是像被捅了一刀。他后退一步，靠在门板上，守护着肚子，深深吸了好几口气，才压住翻涌的恶心。所以你那天签字走了，是因为你不敢看我做穿刺的样子，你怕你会心软。周衍没有否认，他低着头，靠在墙上，像个做错事被抓现行的小孩。周衍，苏念的声音忽然平静下来，你爸爸让你做什么你就做什么。你今年34岁了，你是一个父亲，你有老婆有孩子，你为了你爸爸的一句话就打算把我和孩子都扔了。周衍抬起头，眼睛里有诗意，念念，我。别叫我念念。苏念抬手制止他，我只问你一件事，你跟我结婚7年，有没有哪怕一天你是真心对我的？周衍张了张嘴，喉结上下滚动，半天没有说出话来。苏念等了3秒，然后转身推开了门。不用说了，他背对着他，我明白了。他走回会议厅，回到自己的座位上，面对着那些好奇、疑惑、警惕的目光，慢慢坐了下去。周衍过了很久才从休息室出来，脸上恢复了面无表情，但眼眶是红的。会议继续，苏念没有再提羊水穿刺的事，但他把一份正式的文件推到了桌子中央，那是一份关于罢免周衍总裁职务并改组董事会的动议书，后面附了所有证据的索引。我发起投票，他说，同意罢免周衍先生总裁职务的，请举手。沈百年第一个举手，投资人代表犹豫了一下，举了手。3个老董事面面相觑，最后2个举了手，1个弃权。4票赞成，1票弃权，2票反对。周衍和他在公司里最铁的一个老部下。周衍的脸色灰败得像一张旧报纸，他坐在主位上，看着面前的投票结果，嘴角抽动了一下，似乎想说什么，但最终什么都没说出来。根据公司章程，苏念说，声音平稳，投票结果有效。周衍先生即日起不再担任盛安集团总裁职务，新任 CEO 的选举将在完成财务审计和资产清查后另行举行。在此之前，由沈百年先生担任临时执行董事，代行管理职权。他站起来，朝着周衍的方向微微颔首。周先生，你可以收拾东西了。周衍离开盛安大楼的那天下午，江州下了入秋以来第一场雨。苏念站在总裁办公室的落地窗前，看着雨水顺着玻璃往下淌，把整个城市的轮廓模糊成一片水彩般的色块。身后，沈百年和法务总监正在讨论接下来的审计安排，财务部的同事搬着一箱箱账册进进出出，电话铃声此起彼伏。他抚着肚子，感受着里面那个小生命的律动。7个月了，再有2个多月就要出生了。他不知道会是男孩还是女孩，也不在乎。重要的是，这个孩子降生的时候，他会有一个干干净净的姓氏，一个没有烂账和谎言的家。手机震动了一下，是许燕发来的消息，稿子今晚发，你准备好了吗？苏念回复，发吧。他关掉手机，转身面对这间他曾经无数次借着探班名义来送饭送汤的房间。周衍的私人物品已经被清走了，办公桌上只剩下一个空笔筒和一本翻旧了的公司法。窗台上的那盆绿萝是他当年买的，周衍一直没换，如今已经垂下来长长的藤蔓，爬满了半个花架。苏小姐，沈百年走过来，那几个关联方的追偿工作我们已经发函了，林薇那边你打算怎么处理？
苏念想了想，应将那套房子走法律途径追回。他本人让他自己选择去留，他肚子里的孩子我们不碰。沈百年点头，那周正国那边呢？那笔500万欧元的钱先不动，苏念说，等公司稳定下来再说。那张牌捏在手里，比打出去有用。他走到窗边，看着楼下大门口，一辆黑色的商务车停在那里，周衍的助理撑着伞把他送上车。他上车前回头看了一眼这栋38层的大楼，雨淋湿了他的肩膀，他站了几秒，然后弯腰钻进了车厢。车门关上，黑色的车汇入雨幕，很快消失在街角。苏念看了很久，直到那辆车彻底看不见了，才收回目光。沈叔叔，他轻声说，明天开始把城南那个项目的资料整理一下，我要亲自去工地一趟。沈百年有些意外，你现在这个身子该去。苏念笑了笑，那是盛安的脸面，也是我父亲的遗愿，我答应过他要把这个烂摊子收拾干净。雨越下越大了，整座城市被笼罩在一片灰蒙蒙的水汽里，远处的江水模糊成一条铅灰色的线。苏念站在落地窗前，肚子里的孩子又踢了一脚，今天比昨天更有力了。他伸手轻轻按着，嘴角浮起一丝笑意。外面的雨还在下，但他知道等这场雨停了，天就该晴了。2周后，许燕的深度报道，盛安集团利益输送疑云，一家房企的隐匿账本登上了财经媒体的头版，迅速引发舆论风暴。证监会随即介入调查，盛安股价应声下跌，但苏念早有准备，城南项目复工的消息同步放出，加上审计报告主动公示，承认历史问题并提出整改方案，市场在短暂恐慌后反而给出了积极回应。1个月后，盛安集团新任 CEO 选举结果出炉，苏念以 85% 的赞成票当选。她是盛安历史上最年轻的掌门人，也是唯一一个大着肚子坐上这个位置的女人。2个月后的冬天，苏念在医院的产房里生下了一个6斤8两的女孩。满月那天，沈百年抱着一大束花来看她，郑姐、许燕、程哥、张律师都来了，小小的病房里挤满了人。苏念靠在床头，怀里抱着襁褓中的女儿。窗外下着今年的初雪，细碎的雪花飘落在玻璃上，又慢慢融化。给孩子起名了吗？沈百年问。苏念低头看着女儿粉嫩的小脸，笑了笑，起了。苏婉晴。婉晴。取自一首诗，天一帘幽草，人间种晚晴。苏念抬起头，看着窗外的雪，她来得晚了一些，但总算等到天晴了。满屋子的人都笑了，郑姐在旁边抹眼泪，许燕举起相机拍了张照片。苏念抱着女儿，在初雪的映照下笑得眉眼弯弯。而在城市的另一头，某个租赁公寓的房间里，周衍独自坐在窗前，看着外面飘雪的天空。桌上放着一份法院寄来的离婚判决书，最后一页的财产分割条款让他净身出户。他的手机里存着一条未发送的消息，收件人是苏念，写了又删，删了又写，最后只剩下一行字，念念，对不起。他没有发出去，他知道发出去也没有意义了。有些人错过了，就是错过了；有些账算完了，就是真的完了。窗外的雪越下越密，整个江州都白了头。婴儿的啼哭声在病房里响起，苏念俯身抱起女儿，轻声哼着不成调的歌。孩子渐渐安静下来，小拳头攥着他的手指，指甲盖薄得像一片透明的贝壳。苏念低头亲了亲女儿的额头，低声说：婉晴，妈妈给你攒了一个干干净净的家，以后的路我们一起走。窗外的雪还在下，城市安静下来，所有前尘旧事都被大雪覆盖了。而在雪地之下，新的种子正在悄悄生根。